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齐。今天收到一位老铁的订单，是 Polo 啊。然后最近的行情也是跌得很离谱啊，已经是跌到了谷底了啊。现在也是入手的好时机啊。来，我们看一下。来，兄弟们，我们看一下这部14 Polo 的成色啊，外观也是非常的棒啊。14 Polo 搭载的是磨砂背板的设计啊，4800万像素也是照亮它的美啊。然后这位老铁他要求的是小瑕疵的，然后这右下角漏液，性价比也是蛮高啊。它这种小瑕疵是不影响使用的哈。然后手机已经还原了，配件已经给它淘好了啊。现在手机已经封好了哈，准备给大哥发走啊。感谢大哥支持。现在机器已经给老铁发走了啊，市场也已经关门了，下班了。需要小齐帮忙淘机器的，记得滴滴我哦。Nice。